正式。海水总裁，我无了解你的意思，请总裁直接讲。你甲伊讲，你敢有因为可乐甲你求婚，你感觉心花开？心花开。你惊伊互我处罚，所以你讲白贼。阮满意阻止你去对付织田建设的代志。用最轻松的解决方案，进至美观这样也要广告。网站，任选我们提供的美观主。讲袂出来吼，是毋是你这个电脑程式的设定，我都确定这是啥意思？果然是生化电脑人吗？我确实无这个城市的设定。那呢，你坦白讲，当我入来的时阵，看你嘴笑目笑，你是毋想到可乐代志？是，可能有甲我讲，人伫这个世界是要安怎组织一个家庭，迄是一个真幸福的代志。所以我拄则去想伊讲的代志，敢有啥物毋对？你是机器人呢？我叫你留在可乐身边，是爱你甲控制，我是要叫你家己聊落呢。你是机器人，你哪通爱你？总裁，你知影我无心，我无可能会动心，我只有接受总裁的命令去执行。你甲看，你即马即个反应，就是讲白贼。这是你无应该有行为呢。我咧想，应该是你的电脑程式吼有错乱、小动机。我要叫金博士来给你检查看卖。怪异金博士。总裁，我无小度，我毋免。哦，你是毋是有小度？检查看卖就知影嘛。我即马随卡来叫金博士来。先把他打昏。总裁，卡斯讲秦博士讲我真正小度，需要重置，那安尼我会安怎？你的城市若重置，有正常，你退窟窿就袂有种感觉。袂用的，我袂用的重置，重置我就会袂记得我甲库洛比好的记忆，我袂当袂记的，我嘛无想要袂记的。先存在 USB 随身碟里呀、笨蛋。这不是周律师吗？什么时候变秦博士了？好，家在我叫你过来。啊，若无，伊真正要对我动手诶。应该是系统程式出问题啦，总裁歹势，对烦恼。伊即马已经失控，我要听命令啊！若阁继续安尼，早晚的做法，你惊受你好势。是。我会互你搁一摆机会，若真正有法度，我来思考是毋是要提早甲你结束掉。恁爸在知好，你即马敢知影你是啥11号诶，我是罗伊，罗伊一所以是11号。我的目的就是接近开罗萨基一起了。可以。歹势，啊，我咧亲热车挡着你来啊！无啦。是咧啦，啊老大人吼，骹手较慢钝啦，啊你咧大头家吼，啊就莫甲我这摒扫啊送计较嘿。你袂理我？诶，你啥？啊，请问你是倒一位？啊，咱敢捌见过面？啊，是你要来甲阮李市长讲过代志？先生，你甲这个阿好伊，正前应该有发生一寡代志。啊，毋过我拄仔听你咧问伊，伊敢拢袂记咧。是毋是我拄找着同名同姓，毋是同一个人？是同一个人，啊，毋过感觉完全无共款。同一个人，感觉无共款，啥感觉？就是 feeling 啊我嘛毋是真确定啦。 ，you know。啊，毋过我甲你通讲哦，一年后
可以，我有一种个欠拍的感觉。你是讲议定夫人？这哪有可能？议定夫人搁倒伫病院啊，昏迷不醒啊。前2天我搁有替小局长去伊的病房换向日葵啊。这我知影啦，一开始我感觉奇怪，伊到拄则看到伊留我的批。啥物时代搁写批我？才发现，伊写的字跟柯淑君一模一样。来，你看，伊写这个我字真特别，伊进前有做我的助理，替我处理真侪公文。看这个字哦，甲伊旧的公文是对个，我清楚啊。这代足奇怪。自从昨暗的机场发生意外了后，我就感觉小孩怪怪，完全无是我熟悉的小孩。而且伊真变态，袂听伊。甲我偷金，傻。对啊，我嘛感觉小孩有一种柯淑君的感觉，尤其是暗时我找伊啉酒啊，结果伊佫甲阿鲁巴嘛，回忆就是有一种柯淑君的感觉。我是想柯淑君想疯了。这阿浩伊是一个乌巴桑，你讲伊参像议定夫人，啊，织田会长汉草遐尔大张，你哪会嘛感觉伊参像议定夫人？我都愈听愈糊涂。小局长，还是你爱去看一下医生。我也有同感。我是新困的建议啊，无需要，想当年，我的后生嘛是这样个古锥。杨哥，煞人生甲放杀，即马变成无爸母通个照顾的囡仔。即摆搁变白痴啊！爱着一个机器人即。嘛真无简单，我甲伊会当相逢啊！还毋过伊煞无法度认了我一个妈妈，去搞当作是歹人，挑我的苦劝，愈行愈偏。我嘛切等目睭紧紧，看伊有歹人利用。是我一个妈妈唔对，可乐，妈妈对不起你，歹势。